今天多多的反应让我很意外，朋友要带多多出去玩，我本以为多多是条傻狗，谁都能领走，可是多多说什么也不肯跟朋友走，我们以为是舍不得孩子就去抱了一只，可是抱了孩子多多还是不肯走。明知爱这种男孩子也许只能如此，但我会成为你最牵挂的一个女子，朝朝暮暮让你猜想如何顺服我，若果真守霸道总裁爱上我第几集来着。马走你咋了？我不能挣扎了。朋友要带戴哥出去玩，戴哥从小就被我训不拴绳子，不许出去。去吧，在那儿。得到了我的允许，乖乖的带好牵引绳。大哥，你让姐姐带你去吧，我就不去了。三二一，我的爱只能够让你一个人独自拥有，我的灵和魂魄不停守候在你心门口。今天三妹离奇的失踪了，我找遍了屋里所有角落都没找到。多多这个不靠谱的妈妈经常欺负三妹，多多不欺负两个儿子，只欺负三妹，莫不是怕三妹夺走戴哥的宠爱？终于三妹还是忍不了了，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离家出走了。后来我找啊找找啊找，终于사랑해